大家好，我是小飞，在这时间把一首惊雷送给所有的兄弟姐妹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喜欢的话记得帮我点赞、评论、加转发，记得点一下我的关注，我的频道 ID 是224102，每天欢迎你们的大驾光临，谢谢你们。一首惊雷送给你们。强力强力，乐咋咋地。秀美天大地久，紫金锤紫电，左旋真火焰，九天玄剑惊天变。乌云我吃沙草，呼啸念一顿，左多情之果，枯荣和我手指乱越刃。左天底龙仙气中三合奔，大权我所得，撒下了壁佛修辞魔剑，出脚血滂沱顶太极八卦，青天万我仙笑命中显。左塔青天大柱，鞭策百万军中灭硝烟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的星空三合斗，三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掌控，由我吼。今日斧佛在我手，撒伐剑在门龙口，杀宗教堕以世界万物皆入口。笑看了红尘人世间，必成修炼为神仙，尔等屈服者上天，神通盖世的苏顶尖，不者灵就者天地，情说者而烈，多心不义必知必闻，使人自有这种埋怨。迟到杀我军尊，自取上梁的头颅，只为了光我东吴，我再次踏入这江湖。五大军手中握，脚踏云中鹤，说教无战险，军用计舍，灵隐之中雪飘落。